山海，位于福建省晋江市的西南部，为海峡西岸的历史文化名镇。古代以其海99曲而名为湾海。宋开宝年间，唐名臣安金藏的后裔安连济徙居于此，一湾为安，史称安海。这个充满灵性的名字，昭示了一方水土安居乐业的美好向往。唐宋以来，安海港作为泉州海外交通的重要港口，风强云集，甲湖互市，安平商人足迹遍天下，使这片土地上中原文化与海洋文化交融，自然景观与人文景观辉映，蔚为文明气象。南宋建炎四年，始设镇级建制，名为石井镇，狄公郎朱松为镇监官，因朱松、朱熹、朱载祖孙三代，以及郑芝龙、郑成功、郑经祖孙三代，在这里留下深刻的足迹，素有朱文正武之誉。安海是旅游资源的富集地，拥有各级文物保护单位13处，其中有国家级重点文物保护单位安平桥、龙山寺，省级文物保护单位石井书院、新塔、陈清基宅，还有晋江世界文物保护单位8处。这众多的历史遗迹也体现着儒教、佛教、道教及至基督教等宗教文化兼容并包、多元融合的风景。安平桥俗称五里桥，始建于南宋绍兴八年，公元1138年，是中世纪世界最长的梁式石桥，无愧于天下无桥长死桥之称谓。近代和当代有廖仲恺、弘一法师、丰子恺、郭沫若等堪称名重一时的名人，带着各自的时代风云走过长桥，吟咏寄游，给古镇增色不少，平添无限的魅力。安海龙山寺是台湾众多龙山寺的祖庙，始建于隋皇泰八年，公元598年。现存的建筑为清代晋海侯施琅等人捐资修葺扩建。大殿供奉的千手观音身高 2.3 米，两胁溢出1008只的手臂，手上分别执握着法器等物件，不胜枚举，是我国古代佛雕艺术的珍品。石井书院系宋乾道年间朱熹的学生感念朱氏父子心学的功绩，创建二朱先生祠，至南宋嘉定四年1211年扩建为石井书院，是泉州所有书院中始建年代最早、规模最大、持办时间最长的学府，也是安海人才辈出的发祥地。新塔明崇祯间郑芝鹏重建，相传郑成功曾读书期间，是亦称为郑成功少年读书处。郑成功在安海学习、生活、战斗长达25年之久，学风流长，激励后人。陈清基宅雕梁画栋相当精美，清光绪31年，公元1905年，陈清基前往日本经商，加入孙中山创建的中国同盟会，在这大错里留下章太炎、林森、于右任、戴季陶等国民党元老的题刻，踏着朱熹木屐响过的韵脚，聆听郑成功书声朗朗的回音，感觉文化古镇的岁月。就在电似梵音的三里街上，一步一个脚印地
悠然而过。三里街两侧的列柱骑楼，就像乡土艺术的长廊，连接起龙山寺、安平桥，具有较高的保护价值和旅游内涵。在非物质文化遗产方面，流风遗韵纯然，其中安海端午、梭罗连习俗列入第一批国家非遗扩展项目名录。是日，人们因洞房寻景，敲锣打鼓，载歌载舞，挨家挨户地挥起彩莲，驱邪纳福。最近，应国家文化部邀请，参加了家和万事兴全国端午民俗文化节、海上丝绸之路国际艺术节等活动，大放光彩。海风吹来，乡音飘送，安海雅颂男音社薪火相传，新人辈出。一百多年来，与海内外贤友共探技艺，交往频繁，还有安海石音在流传中吸取外来诸多曲调，通俗明快，节奏热烈，逐渐成为独立的地方乐种。水上捉鸭是安海端午节的竞技活动，相传始自民族英雄郑成功在安海港操练水师，戏海练胆，可谓是集健身与娱乐为一体的项目，备受青少年的喜爱。中央电视台走遍中国栏目专程前来拍摄，安海地域深厚的文化元素再度亮相大众的视野。安海富陵园而抱洪江，自然环境优美，地势开阔，有九条溪流蜿蜒流淌，山水相依，风光如画。聚落其间的古建筑、古民居、古街巷、古渡头亮点纷呈，令人流连忘返。新辟造的安平桥公园生态与人文联方既美，游弋在亭台楼阁，旧貌新颜，引人注胜。还有钱菜、窑钱、层带、铜陵等美丽乡村，更以其迷人的风采锦上添花。华达大酒店、宝辉大酒店、幸福楼、洲际大酒店以及各大品牌的超市、传统老字号店铺等，还有恒安集团等知名企业的工业旅游，直接涉及到食、行、游、娱、购等丰富的旅游内容。安海土笋冻、油酥卷、橘红条、石蒸糕、咸蚵、捆蹄、蚝仔煎、润饼菜等风味小吃，闪耀着中华美食的光芒。慕名前来品尝的游客都啧啧称奇。为保护、传承和展示地方的特色旅游文化，安海先后承办了四届晋江市端午民俗旅游文化节，努力在泉州东亚文化之都建设中走前列、做贡献，以其悠久的古镇风光、崛起的新城气象，吸引海内外的嘉宾游客。安海北距晋江机场15公里，南有安平码头，西距晋江动车站仅30分钟车程。晋江市区有多条公交线路直达安海，交通极为便捷。晋江旅游业的发展规划全面细致地对全市旅游资源进行了分析研究，从而进行有效的开发建设，使千年古镇魅力无限，成为闽南文化生态特色旅游目的地。今日安海土地面积55.72平方公里，管辖36个行政村和5个社区居委会，居住人口接近20万人，其中本地户籍人口11.7万人。和谐的人文环境推动了各项社会事业的进步，
安海的综合经济实力连续几年保持在福建省十强镇的前列，连续三届获评全国文明村镇，被确定为全省镇级小城市培育试点。安海人秉承着大海赋予的灵性与智慧，其所形成的晋江人走天下、天下人看晋江的旅游文化理念，必将产生一种来自时间的力量，为的就是让最传统的老祖宗智慧透过新思维发光发热。相信文化寻根的脚步定然会踏过安平桥斑驳的石板，记住乡愁，找到回家的路。走过三里街，游过五里桥，愿美丽的安海能给您留下美的回忆，得到美的享受。